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Horace。那我在3个月之前买了一个洞洞板，想说来装工具，无奈现实总是骨感的。那最后工具我还是把它丢在盒子里头。那这个洞洞板我后来就没有再用了。那我有一天在 B 站看到有人把洞洞板拿来改成开放式机架，索性就跟着他去拿一些铜柱啊、垫片啊装上去来实际用用看这样子。那不得不说，这种夹式自己改装的这个机架啊，其实它完全不占桌面空间，这也是蛮吸引人的。它的体积也没有很大，零件展示性也不错。那刚好之前 S1 的电源支架也可以在刚刚好的孔位上对着，所以我在完全不多钻任何一个洞的情况下就把电脑组起来了。那最后的显卡当然只能用束带固定，那另外一侧就还有办法用螺丝锁这样子。那我当初试了2个方法，最后还是拿钳子把这个 L 型的铁片给扳弯。那最后想想还是用螺丝锁比较稳固才对。散热的部分的话，下吹式在开放式空间的展示性其实还是比较好的。那我在测试的时候有发现，我在不同的安装方向，其实也会发生类似以前显卡吊装的这种性能下降的问题。但我觉得这个还需要更多的验证，那我有机会再测试给大家看一下。总之就是要尽可能的避免你的热管的末端，然后去朝下这样子。那我实际在双烤还是单烤的时候，其实噪音都非常的安静。那45公分的距离下，其实也都不超过45分贝。那这个10公分高的下吹，竟然可以在13900K 这边撑到240瓦。那虽然我是烧了半个小时，但考量当天的气温只有17度，那我再找时间再多测几次跟大家报告一下。显卡的温度是72度，那记忆体的温度更低。整体在2000转的风扇转速下，这个双槽卡散热其实并没有什么问题，游戏中的温度也在70度以内。CPU 的部分，由于这一次的散热器比较大，所以我无论是在模拟飞行还是地平线5，就算我把解析度调到 1080p， 其实也不会有降频的问题。4K 游戏的时候 CPU 温度更是只有6字头， P-Core 稳定在 5.5GHz 的时脉上面。不过还是如同之前影片所谈，其实在模拟飞行的城市低飞场景下，还是会发生那种卡 CPU 的情况。跟之前跟大家介绍的6公升主机相比，其实这一次的机架也没有大多少，那厚度更薄了，也不占桌面空间。这次借机会分享给大家。那之后我会想把现有手边的气能散热器都装到13900K 测试一次，那顺便理解一下是否这种热管的角度真的会对散热有所影响。那我们下次再见喽，拜拜。